既然我们留着会让人家觉得，可能要好聚好散，或者是没有道义，那与其这样子，我们就选择离开。总共有2页，好，这是郭台铭先生他的退党声明。然后这是第2页，有他亲笔署名。这边还有党证，然后还有还有荣誉党员状，对，我们全部退回。好，执行长，因为这一次来到党部这边，就是要这个申请这个退党动作嘛。不过当中郭董的文中有写到一个比较明确的感觉动机，他说初选过程当中，这个数个月来感觉到国民党贪这个腐败跟分赃的文化。可是这个腐败跟分赃是何来之有？有没有一个具体的事实或具体的事情让他这样感觉？我们这样子说好了，郭先生他是一个政治素人哦。从当时他重回国民党参加这场初选开始，一直到现在他选择离开，其实中间心情的转折变化真的是还蛮大的。那刚刚您也提到了说，是不是中间有发生一些什么政治分赃啊什么这些的原因哦？其实大家。在新闻采访上也不停的有拿这些问题来问我，其中包含这个有一些报纸的头版头有提到说什么用立法院长不分区第1名啦，或者是说什么曾经拿钱叫人家退选等等。那时候我们已经表达了态度哦，就是对于这些国民党或者是蓝绿之间旧思维哦，这种政治分赃我们是非常不屑的。那可能这阵子以来陆陆续续有这些声音出来，然后包含就是说说我们可能。没有道义啊！那既然说要好聚好散，那我们今天就选择我们主动退党。那今天那个31位国民党大佬刊登广告，那也被解读说马英九跟郝龙斌副主席，那也签名联署了，说是引发郭董退党的一个导火线。应该要这样说，其实我们对马前总统、马前党主席，对于他我们蛮不舍的，也蛮心疼的。这主要的原因是来自于说，在9月8号，韩市长在这个3重造势的前几天哦，那马前总统有来拜会这个郭台铭先生。那2个人其实谈的是什么呢？谈的就是马前总统希望这个以团结大局为重，希望这个郭台铭先生能够想清楚哦。那在这中间的过程当中，马前总统情绪是稍微比较激动一点，讲到后来速度有哽咽。那时候郭先生有劝马前总统说，是不是就不要去那个造势场合了？但是马前总统后来还是去了，最后是被屈伸旭下台的。那这个郭台铭先生对于马前总统遭到这样的待遇于心不忍，觉得这是对马前总统一种羞辱哦。那为什么马前总统会这样做？也是因为基于他非常爱这个国民党，所以呢，这个郭台铭先生会觉得说。这政党的束缚，还有这政党的理念，让一个人没有办法选择对的方向，这件事情其实是让人家很心痛的。既然我们留着会让人家觉得，可能要好聚好散，或者是没有道义，那与其这样子，我们就选择离开。退党跟之前就是常委是近1个月的批评有关吗？我刚刚已经讲了，其实这些东西都是累积的。不过我们也是批判。什么时候决定退党？郭董大概什么时候？今天早上。今天早上才决定。那压垮他最后一根稻草到底是什么？其实我觉得这份声明的确也是其中一个因素啦，也不能说是最后一根稻草。就像我刚刚讲的，很多事情都是累积下来的。那可能到了这个时候，大家缘分也已经到了，所以我们就在这个时候画下句点。